6月19日上午，第15届陆家嘴论坛在上海开幕。本次论坛主题定为以金融高质量发展推动世界经济增长。中国证监会主席吴清、中国人民银行行长潘功胜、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局长李云泽出席并发表讲话。吴清表示，今年是科创板设立五周年，五年来，科创板和注册制的改革效应不断放大。中国证监会将发布深化科创板改革的8条措施，进一步突出科创板硬科技特色，健全发行承销、并购重组、股权激励、交易等制度机制，更好服务科技创新和新质生产力发展。吴清强调，必须把强监管放在更加突出的位置，在法治化的轨道上不断完善监管，加强监管。对于造假者和配合造假者，将一体查处，全方位立体化的追责，对涉及犯罪的坚决追究刑事责任。又比如大家都非常关心的退市所涉及的投资者保护，我们的态度是非常鲜明，对其中的违法违规问题必须一追到底，依法从严惩处各相关的责任人员，绝不允许浑水摸鱼，一退了之。潘功胜指出，今年以来，中国人民银行会同国家统计局优化季度金融业增加值核算方式，由之前主要基于存贷款增速的推算法改成了收入法，更真实地反映金融业增加值水平，弱化一些地方政府和金融机构存贷款充实点行为。短期内，这些规范市场行为的措施会对金融总量速度产生挤水分的效应，但这并不意味着货币政策立场的发生变化，而是更加有利于提升货币政策的传导效率，有利于均衡信贷增长节奏，缓解资源的配置溜取，减少资金空转的套利，防范化解金融风险，有利于金融高质量服务经济社会发展以及金融机构和金融市场的健康发展。李云泽表示，保险业服务中国式现代化大有可为。保险业资产仅占中国金融总资产的7%左右，国际平均水平普遍在20%左右。加快发展保险业，有利于改善金融市场结构，优化金融资源配置，增强金融体系稳健性。从资金供需看，保险资金久期长，具有跨周期的属性，壮大保险资金有利于培育耐心资本，未平经济周期波动，推动资金、资本、资产三资的良性循环。据悉，2008年以来，由上海市人民政府和国家金融管理部门共同主办的陆家嘴论坛，至今已成功举办14届。陆家嘴论坛已经成为国内权威的金融论坛和具有广泛影响力的国际金融高端对话平台，已经成为国家金融管理部门释放重要信号、对外发声的平台。